发明这种眼镜的人真是个天才。为了防止患上血盲症，老布戴上眼镜不仅避免眼睛受伤，还能让自己的视力更加敏锐。因纽特人的食物到底有多变态？这黑乎乎的东西连狗都不敢吃。真香啊！这下连狗吃的都没有了。为了寻找更多的食物，老布将所有物资搬上雪橇车准备迁徙。这些动物皮毛是他们的全部家当。随后一家人开始了迁徙，留下的雪屋则会赏给北极熊。经过一天的跋涉，雪橇犬已经开始骂骂咧咧。老布打算就地安营扎寨，他要趁天黑之前建造一所躲避暴风的雪屋。骨头做的刀子能很轻易切开厚厚的积雪。建造雪屋是一项非常考验技术的工作，也是每个因纽特男人必会的技能。既要保证温暖的同时，还要确保雪屋不会倒塌。一旦发生坍塌，北极夜晚的超低温会将它们活活冻死。用刀子削平雪块之间的缝隙，可以做到严丝合缝。由于天色渐暗，气温随之骤降，老布甚至已经等不及封顶，急忙招呼妻子用鹿皮简单应付一下。这块硕大的帐篷是用10几张鹿皮拼接而成，将鹿皮捆绑结实后，为了防止暴风将屋顶掀翻，又用雪块将固定的皮绳压实。为了更加保暖，又在上面铺了一张北极熊皮，用雪块重压，一个简易的避难所便建造完毕。老布对这温馨的小屋很是满意，今天老两口又可以美美的觉醒了。次日，老布拖着瘫软的身体爬出了温柔乡。为了填饱肚子，他不得不出去寻找食物，用骨头划开积雪，取出厚重的雪块，又用勺子进行挖掘。在没有其他食物的情况下，三文鱼是他们唯一的保障。老布用骨头做的锥子开始了工作，要想凿开数米厚的冰面也并非易事，用勺子打捞内部的碎冰，这是一个漫长的过程。在经过2个小时的挖掘，终于凿穿了冰层，刺骨的河水瞬间涌出。在零下几10度的低温面前，双手在浸湿的情况下会迅速结冰，但扛重的老布却面不改色。随后用骨头将浮冰捞出，木筋编在一起充当绳子，一块骨头便是钓鱼用的饵料。老布上下抖动，不断的提拉，这种钓鱼的方式有点类似路亚的感觉。此时北极风呼啸来袭，刺骨的寒风甚至能穿透厚重的皮大衣，即使是扛冻的因纽特人也忍受不了这种超低温，于是便唱起了太阳神之歌。众所周知，要想鱼上岸就拿粮食换，很难想象仅凭如此简陋的工具就能钓到三文鱼。鱼在上岸之后很快会被冻僵。老布拿起渔获前来炫耀，殊不知妻子已经钓到了巨物。老布缓缓走过去查看，看到老布的表情，妻子也是笑得合不拢嘴。晴朗的天空瞬间乌云密布，呼啸的北极风更加肆无忌惮。狗狗蜷缩着身体一动不动，就连帐篷也被积雪埋了一大截。但老两口仍然在继续垂钓。北极的暴风雪会持续数天的时间，他们要捕获到足够多的三文鱼，才能支撑到暴风平息。贴心的老布用雪块给妻子堆起一堵风墙，用来躲避刺骨的寒风。屋里屋外简直是两个世界。雪屋在油灯的加持下，能达到零下10度左右。妻子取出已经冻僵的三文鱼，用乌鲁刀切成小块。忙碌了一天，滴水未进，用刀子刮去上面的杂质。新鲜的三文鱼是优质的蛋白质来源，其体内富含高量的维生素，在无法摄入蔬菜的情况下，三文鱼能为因纽特人带来丰富的营养。上岸即速冻的三文鱼完美锁住了肉质的鲜美。老布直接用刀子切下一块，放到嘴中美美的品尝起来，微咸带有一丝甜味的口感让人胃口大开。媲美橘子的营养也是老布的最爱。冰冻的效果吃起来犹如雪糕一般，让饥饿的味蕾瞬间得到满足。在未来的几天，老布要一直待在帐篷里躲避暴风雪。2天过去，雪屋已被大部分掩埋。老布用刀子豁开一道口子，直接钻了出来。妻子用木棍敲打鹿皮上面的积雪。因纽特人不会在同一地方长时间逗留，他们要根据动物的变化，不断的迁徙去寻找食物。